以为人生会一直顺遂，如果之后成世都留喺度就好啦。我想在这边重新生活，找一个新的家。但故事入面总有插曲。倒叙的时光，我成个人都会长大过。迷失的心无处安放。其实你是不是很后悔跟着我来？你呢？有没有后悔？Deliveroo 呼呼宋承谦倒叙协奏曲，星期一晚九点半。